大家好，我是猫头鹰。今天我给大家介绍一下我在深圳这边种的一些鹿角蕨。这个是何其美，是大型的鹿角蕨。这个全长大概有1.7米。它的孢子叶相比其他的大型鹿角蕨，它更坚挺更优美我个人非常喜欢这个品种。这个是皇冠。皇冠也是一种非常大型的鹿角蕨，这个是细叶品种看一下，它的孢子叶比较细相比其他的那个标准叶、宽叶，它比较细所以它有非常飘逸的一种感觉。这个是象耳鹿角蕨它为什么叫象耳？因为它两个孢子叶很像那个大象的耳朵所以叫象耳鹿角蕨。象耳鹿角蕨它是多芽型的再看一下，这个是它的侧芽。这个是山韭，山韭跟象耳是同一个原生地的，原产于非洲大陆它相对于象耳来说，它比较冷门比较少见。它的习性呢，跟象耳也是一样，比较喜欢湿度高的环境对光线的要求不高。这个是亚猴长叶亚猴，亚猴是很多人喜欢的一个品种这个长叶亚猴它叶柄比较长，它的孢子叶分叉比较多非常漂亮。亚猴最大的特点就是它的营养液它的营养液很像那个猴子的猴脑。这个是巨大，巨大是原产于澳大利亚所以它比较怕热、怕湿，喜欢干燥凉爽的气候所以说在深圳这边它长得不好差不多有10月份开始才是它的生长季巨大我们看到现在还是小苗期所以说它现在看不出它的大小。它的成株非常大，差不多有2米多跟我们的女王巨兽差不多大这个是二期原生种的二期它相对于原育品种的二期，它比较怕热，所以说它在广东这边夏天长得并不是很好。原生种的二期它的孢子也比较漂亮，比较直立它比较优美这个是爪哇，爪哇的产区很多所以说它的形态也很多。它相比二期它的孢子叶更长这个是群生的皇冠，皇冠也是多芽型的你看这边是它的侧芽，是今年刚刚长的你看到它长出来的侧芽很大，它是走茎型侧芽，所以它长得特别大，差不多明年这个时候跟这个主芽一样大了。鹿角蕨栽植的方式很多这个是用实木板种的，它的特点呢比较便宜，但是它有个缺点就是不够通风透气，所以说我们在它的后背开了几个孔作为一个透气孔也方便给植物浇水源。这个是用实木板种植的它比较通风透气保湿，当然它有一个缺点就是不太环保，因为它是用梭罗的茎干来切割下来做的。这个是用木框盆做的这个木框是我自己做的它比较环保也比较通风透气这个是拼接起来的也比较利于长侧芽看一下，这个是它长出来的侧芽背后你看一下，这个是用软木种的它看上去比较自然也是一种比较环保的一种板材。这个是用台湾的爵士好盆种的，它的特点呢，它比较容易种植它只有把植物放进去，两边的卡板卡住就可以了。它比较通风透气有利于它的侧芽生长
它的价格也比较便宜。下面我给大家示范一下怎么样给鹿角蕨上板。我们先准备好水苔、尼龙绳绳木板。鹿角蕨上板的位置比较重要它有的人会上的比较偏上点或者偏下点最好的位置是在板的1/3位置跟植物的芽点这1/3位置就比较适合一点。很多人上板分不清鹿角蕨的方向其实很简单，它的芽点在你的孢子叶或者营养液的叶柄的上方这是朝上的，然后呢就是营养液左右对称就可以了。我们先用水苔先堆一个大致的一个形状圆形就行了。水苔的厚度大概是8到8公分左右就可以了，差不多这样子就可以了。我们把鹿角蕨放上去，在板的1/3位置就行了，芽点把它1/3位置就可以了。我们用这个尼龙绳先打个结，把绳固定住。绕的时候呢，我们从芽点的上方开始绕，这样有一个好处就是它这个路绑的时候不会偏，不会跑掉。绳跟绳间隔差不多10个毫米就可以了。绑好了，大概样子就行了。我们把水苔往里面把它填充实。我们打个结就可以了。后期我们再把它整理一下就可以了。这个是我刚刚整理完之后效果。种好之后，我们把它挂到比较凉爽、通风的环境就可以了。如果你的水苔是湿的，你的侧芽或者是你刚移植的鹿角蕨，如果它是湿的，就可以不用浇水等它干了再浇。浇水呢，要见干见湿，不要反复浇水。我们浇水要看品种有一些像三角、象耳一类的，它比较喜欢水，所以说不一定要等它那个水苔完全干了再浇像这一类的喜湿的象耳、三角一类的，我们可以给它叶面喷点水。像银鹭一类的因为它上面有它的星状毛，我们不愿去浇它的营养液跟孢子液，只浇它的介质液就可以了。今天有关鹿角蕨的分享先到这里大家有什么问题欢迎跟我交流。